自我2024年7月初7，三日教会主日礼拜，大先咱来听读圣经列王记下卷10章第59节。迄时，叙利亚王利沁甲利玛利的囝以色列王比加上来攻击耶路撒冷，围困阿哈斯，毋久拍袂赢伊。当时，叙利亚王利沁收回以拉他归属叙利亚，赶犹大人出以拉他，以东人就来以拉他徛起到今仔日。亚斯派使者去见亚述王提吉拉比勒色，讲：我是你的仆人，你的囝。叙利亚王甲以色列王攻击我，请来救我脱离因的手。亚斯将上主殿内甲王宫府库所有的金银做礼物送予亚述王。亚述王答应，就去攻打大马士革，攻出这个城，掠遐的居民去建立，搁杀死利沁。亚述王去大马士革要迎接亚述王提吉拉比勒色，伊伫大马士革看到一座坛，亚述王将迄个坛的款式、详细的图样甲做法寄予祭司乌利亚。祭司乌利亚就伫亚述王还未对大马士革转来以前，照亚述王对大马士革寄来的图样起一座坛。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富强恶，下败快。要富强、富足，往往毋是真容易的代志。毋过，若是要败亡，往往是一万年久就倒坏了了。这就可比有人精心排真水的骨牌图案，排时阵爱耗费非常济的时间、精神甲技巧做设计甲排列，也袂当出任何一丝仔差错。总是伫咧撒互倒的时阵，只要对一个点甲撒落去，就真紧规个拢淹倒了了。今日咱看列王记下卷15章到16章，也会有即种的感觉。北以色列国一个王，互人刺杀，刺杀伊的人接续来做王，毋过过无偌久，也共款互人谋杀。北以色列国的国运快速衰败，到尾灭亡。若是咱犹大国虽然看起来较稳定小可，毋过也起落真紧，渐渐失速，豆豆也行上衰亡的路。天家难，火家紧。有时阵咱咧观察世事的变化，也会有类似的感慨。列王记伫咧整理犹大甲以色列南北国列王纪事的时，咱会发现一个法则：既然敬畏上帝、遵行上主道路的王就亨通；若是离弃上帝、拜偶像、带人民犯罪的，就受刑罚甲衰败。列王记下卷15章到16章，也通对照历代志录下卷26章到28章。大先，咱来看分段。第一小段是15章的第1节到第7节，讲到犹大王乌西亚。乌西亚的原名是阿撒利亚，毋过一般拢称呼伊做乌利亚较惯势。乌利亚是南北国
所有的王在位上久的一个，伊做王有52年。若是北国的政局袂稳定，头尾换6个王。乌西亚的时代也是先知以赛亚、米迦伫活动的时代。乌西亚做王的前半期，咱若看历代志录下卷26章，咱会真好乐即个王讲伊找求上帝，也得到上帝的帮赞甲祝福，所以伊行通繁荣，会当拍败敌人，名声也透到埃及。伊有真济的前生，伊嘛真爱种植，伊对农牧业拢有兴趣佮贡献，而且军队训练有素，国防力量也真强盛。总是乌利亚因为伊强盛，心就骄傲，志较衰败。因为伊得罪上帝，伊入去圣殿摕香炉，要家己烧香互上帝。伫圣殿烧香，这只有是阿伦互下担任祭司的才当做的职务。因为安尼，上帝就处罚伊，互伊直到生麻风病到死的日。伫伊患麻风病以后，伊的囝约坦做王，甲伊共同治理国政。第二小段是15章第8节到12节，遮咧讲以色列王撒迦利亚。北国的耶罗波安二世统治的期间，北国空前富强。毋过伊死了后，伊的囝撒迦利亚做王，只有短短6个月，久就互部下沙龙背叛刣死篡位。也拄照上帝对耶和所讲的，要互伊的王位传到第4代的预言得到应验。第三小段是15章13节到16节，遮咧讲以色列王沙龙。沙龙伊做王，搁较短只有干那1个月，王位就坐啊袂稳，坐啊袂烧，就互固守遥王朝故都得杀的将军米拉现派兵谋反刣死篡位。第四小段是15章17节到22节，讲到以色列王米拉现。米拉现军事政变抢夺王位的行为，并毋是得到所有以色列国的人民拢认同。米拉现也非常的凶暴残忍，甲反对伊的提毁杀城，甲四围周围地区的人一尽屠杀，佮将所有心的妇人人破肚刣死。伊做以色列的王10年，迄时亚述国兴起，亚述王就要抢夺中东的霸权，摕吉拉比利色来侵犯以色列。米拉现强迫以色列的好野人，逐人出570公克的银仔，总共收集34000公斤，互亚述王来换取伊的王权安稳。后来米拉现死，换伊的囝比加哈做王。第五小段讲到以色列王比加哈，15章23节到26节。比加哈伊做王2年，约旦河东岸基列地区的人，伫比加的带领下面来背叛刣死比加哈。
了后，比加家己做王。可能是因一来不满米纳县甲比加哈用较高压的手段对付人民甲巴谢好野人；二来米纳县王朝阿斯古视辱真无能，所以背叛。小段是15章270到31节咧讲以色列王比加。比加做王虽然有20年久，毋过伊甲亚述的关系拍不睦，所以亚述王阁全面来侵略以色列，占领袂少所在，而且即回因甲袂少以色列人拢掠去亚述，以色列的元气大伤，国运急速衰败。比加换做俄西亚，比加互俄西亚来抬死篡位。第7小段是15章20到38节，遮讲犹大王约坦。约坦伫伊的老爸俄西亚患毛病以后，可能就做王甲伊的老爸联合执政。伊的老爸死了后，换伊续接做王。伊有学伊老爸的好，总是伊无学伊的老爸的骄傲。伊去圣殿的上门也强化耶路撒冷城的防守。伊也占领阿文人，得到大笔的进贡，有贡银也有粮食，所以国势渐渐强盛。伊做王16年，咱若看量记下卷15章37节所记，伫伊的任内的时，亲叙利亚势力的北国比加开始联合叙利亚王利沁来攻击犹大。只是较大的战争是发生伫伊的囝亚述的任内。第8段讲到犹大王亚述，记载伫10章1节到20节全章。约坦死了后，伊的囝亚述续接伊做王16年。亚述是公认犹大主要的歹王之一。亚述是一个背祖反骨的王，伊做一个绝对的异教拥护者。圣经讲，伊无亲像伊的祖先大卫做上主，伊的上帝看做好的事，颠倒去行以色列遐的王的路，甚至烧家己的囝献做祭，学上主伫因面前赶出的列国所做可恶的事。搁伫山头段，逐个山峦仔，逐丛青翠的树下面献祭烧香。讲起来，亚述非常的可恶、恶质佮败坏。虽然量记下卷10章讲亚述王甲以色列联军来攻打犹大，拍袂赢，甚至犹大有收买亚述来攻打因，也拍败叙利亚甲以色列联军。毋过这可能是较后来的代志。咱若看历代志下卷28章的记载，头仔亚述伊是惨败的，伊的囝玛西亚也互杀死。比加伫一日杀死犹大12万的精兵，搁掠20万人，甲抢真侪战利品，倒转去撒玛利亚。亚述可能伫头仔的战事大败，所以用杀囝献祭，学迦南宗教的大歹祭改，搁
乌西各以乌西亚述王替伊出战胜利，所以伊去亚述国的首都大马士革，要庆贺亚述王的胜利，办事会调。伫遐，伊看到一座大祭坛，伊画图搁学工法，寄转去耶路撒冷，交代祭司乌利亚照度时间起坛，互伊通转去伫遐来献祭。伊转去了后，搁拆圣殿的部分建筑，甲搬沙东海，做出侪侪亵渎上主圣殿的代志。伊为非善作，无法无天。亚述伊活到36岁死，伫伊死了后，伊的囝希西家续接伊做王。咱咧读梁记下卷15章到16章，这对咱有甚物教示？头一项咧讲到着巴德做王，转眼成空。北国以色列接连线易主，往往大部分拢是透过叛变、弑君、篡位夺取王权做国王的。总是即种用拳头尾较大来橫霸取天下的手段，也变成北国政权转换的歹传统。今仔日讲到北以色列国，5个王就4个王，拢是互人背叛刣死的。因抢人的王位，家己的王位也互另外的别人抢走去。就算米拉现伊无互人刣死，搁传位互伊的囝，伊的囝也只有做王2年，就互别人刣死。荣华富贵权势也拢转眼成空。人类历史伫过去19世纪、20世纪，民族主义兴起，有一寡殖民主义的大国瓦解，袂少殖民地纷纷独立，成做新兴的国家。总是民主制度甲民主人权的素养还不足，所以也有袂少国家拢有独裁的强人实施高压独裁统治的手段。因的下一任继任者也袂少是假借推翻暴政来建立一个新的独裁政权，陷入伫恶性循环。其实对圣经甲历史来看，任何的霸权独裁统治也无可能永远掌权执政，也拢真紧，也是早晚就成做过眼云烟，扫入伫历史的粪扫堆。北以色列国历代的君王就是历史的镜。这个有权有势的歹人，虽然不可一世，那抢权总是终其尾也是空忙一场，无啥物通好评判甲夸口的。第二，伫遮咧讲到着敬畏上主，谦卑做人。伫乌西亚王同时代的先知米迦讲旷世的金言玉语，伊讲人啊，上主已经有指示你什么是好，伊要求你的是什么？就是实行公义、心存慈悲、谦卑，甲你的上帝做伙行。米迦书第6章第8节，乌西亚伊是一位难得的好王，伊敬畏上帝，遵行上主的道理，也得到上主的祝福，行通繁荣，发达兴盛。总是伫伊兴盛了后，煞心智骄傲，家己认为家己有资格，亲像祭司向上帝烧香献祭。总是
因为伊的骄傲就惹上帝生气甲警告，互伊将身得着袂好的麻风病，爱一世人受隔离生活。这也一直提醒咱，做一个基督徒，咱要甲上帝相合行，就是爱心存谦卑，才会当甲主做伙行。除了谦卑以外，并无别个资格通甲上帝相合行。以早，先知撒母耳也捌警告扫罗王，对伊讲：上主嫌伊爱烧化祭甲祭物，较赢伊爱人尊叹伊的话。你着知，听叹比献祭较好，顺叹也过羊港的油。陪伴亲像惊邪术是犯罪，自果亲像拜偶像是邪恶。因为你去杀上主的话，伊嘛去杀你，毋互你做王。可见，咱敬畏上主的人，的确也着爱谦卑做人，才当得到上帝欢喜，也得到人的尊敬。最后第三伫遮讲，政治的好歹会影响人民的幸福甲国运和福。俗语讲，歹德出好笋，好德出巨卵。意思就是讲，歹人也会出好子孙，好人也会出不孝的子孙。咱若对大鼻王的子孙中看这个做王的，有好王也有歹王。有时阵好王会生着歹王，总是也有歹王会生出好王。好王是受上主祝福，连带伊的人民甲国家也受上主的祝福。若是歹王受上主管教，也是刑罚，总是伊会歹，也败坏人民，甲互国家连带受上主的处罚。就像咱伫《列王记下》10章全章，拢咧讲亚哈斯。伊的老爸约坦算是一个好王，总是亚哈斯，伊算是一个极歹佮败坏至极的王。该在伊的后生希西家也算是一个好王。亚哈斯背弃上帝，连祭司乌利亚都甲伊狼狽为奸。亚哈斯伊为非三者。祭司乌利亚阁照亚哈斯王的命令去做，因做伙对立政治甲宗教，做伙对立。祭司乌利亚伊无担当也无骨气。历代志下28章讲。上帝就发受气，结果犹大人的精兵12万人，互叙利亚甲以色列联军杀死。受抢夺的战利品以外，阁有20万人受掠去撒玛利亚，准备做奴隶，真悲惨。圣经甲咱讲，政治好歹会影响到着人民甲国运的和福。最近咱台湾因为国会立法院南北政党联合黑白母，这大大也影响到着咱甲国家将来的和福，也真正需要咱关切求上帝怜悯，愿咱信靠上帝，敬畏上主，谦卑做人，也愿咱关心社会国家，互咱活伫世间，也亲像亚伯拉罕，互人因为咱来得到上主的祝福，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伫即个炎热的天气，阮恳求你来示落你的听甲怜悯，也互即个发烧的地球也会当得到好的降温甲控制，也互即个极端气候中间受害的国家甲所在，
也通得到缓解。我嘛伫你诶面前，我也看出伫人类诶历史中间，虽然有好诶统治者，有歹诶统治者，总是上帝你永永远远做王掌权人类诶历史甲命运。求你也帮助因看顾，互阮也会当谦卑甲主你相甲行，也伫政治上，阮也会当来选择好，离开歹，来遵趁上帝你迄个永恒诶道理，就是行公义、好人民，存谦卑诶心，甲主你相甲行，才会当得到亨通。阮伫你面前献上恳求祈祷，靠耶稣诶名，阿免。上帝行做，包括伫咱一切所求所想诶，就照伊所运行伫咱诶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